我们接着介绍第三丁三，明戒能生诸功德。前面说明这个根本的戒的内容，方便这个方便戒的内容。接着呢，这段就是来赞叹戒的功德，来升起我们想要持戒的心。此则略说持戒之相。戒是正顺且妥之本，故名波罗提木叉。依此戒得生诸禅定及灭苦智慧。以上呢是略说，这个就是简略的扼要的。尤其因为出家众的戒法，比丘戒250条这么多，然后比丘尼戒348条这么多，那么在佛要临灭度的时候，当然不可能一一的重复的讲，那么就特别举出我们出家众常犯的这个过失，来特别提醒一下。那就是所以说我们略说，略说持戒之相。因为戒是正顺且妥之本，正就是正向的，像比如说我向的后面叫正向的，那么顺随顺，正向的随顺，也就是说你持戒就是你就是能够走向这个随顺解脱的路，所以是正顺解脱的这个根本。所以本就是它这个它是一个下手处，因为要走上解脱，当然主要是靠般若的波罗蜜的力量，有般若智慧的照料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，能够得到解脱。但是你般若智慧的升起，戒是个根本，因戒生定，因定发慧，所以故名波罗提木叉。波罗提木叉就是别解脱或者保解脱，我们昨天解释过了。那底下解释为什么正顺解脱呢？因依此戒得生诸禅定及灭苦智慧，这个就是因戒而生定，因定而发慧。就是说，当然不是说你持戒就能产生就能够生禅定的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是说因为你持戒，所以能够破除在修禅定当中的障碍，因此你在修禅定可以成功。那么因为你有戒跟定的基础，你的心非常的这个清晰，非常明了，所以呢就能够破除你在修学般若蜜上面的障碍，所以这个般若智慧就能够开发，就能够真正的开智慧。所以戒是成就禅定的助缘，而戒跟定是成就智慧的助缘，所以不是说你持戒就能够开智慧了，这是个助缘。那总之这个戒能够设立定慧的功德，所以称为戒能成诸功德。汉丁四说劝修戒第一，既然知道这个持戒的功德，所以呢底下就劝修，劝我们要修。是故比丘当持净戒，无力毁缺。若人能持净戒，是则能有善法；若无净戒，诸善功德皆不得生。是以当知戒为第一安稳功德主处。所以呢，佛陀告诉我们比丘，当然包括各位了，我们昨天有解释的，这是喊佛陀招呼班长，实际上是包括所有的人了。所有的佛弟子都要持佛的这个清净的戒法，不要有毁缺。所谓毁就是说破戒，那么就是杀盗淫妄的根本中戒破掉了，就叫毁戒。缺戒呢，就是说一些方便戒嘛，威仪戒，像贩卖贸易啊，垦土掘地啊，这个叫缺戒，是无力毁缺。为什么呢？底下解释，因为如果能够持净戒，是则能有善法。善法就是这个定慧啊，这个功德。相反的，若无净戒，诸善法定慧的功德就不能升起。所以我们应当知道，戒为第一安稳的住处，那么同时戒为功德的住处，这两个我解释一下。第一个，戒是第一个安稳的住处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持戒的时候，一个内心没有负担，犯了戒，我们会害怕未来堕落三恶道，
会有这样的负担。同时犯了戒，会有精神的花豹现前，身心的躁动不安，或者种种苦恼现前，就是花豹。那这不管花豹也好，或者内心的罪恶感也好，这个都会使我们的身心不得安稳。所以这个持戒是第一个安稳的住处。第二个呢，功德的住处。那么就像前面说的，如安于民，平人得宝，当时指的是如人大事，若诸事无一此业。那么不管自利的功德、利他的功德，都从戒来升起。那当然这个地方是个略说，关于持戒的功德啊，各位可以看再加倍来这个中体篇里面，像五戒、大观斋戒等等功德很多很多，各位应当要去学习。我们好像也有结缘的，结缘这个参加贝兰的这个讲这个讲记，各位也可以请回去看。好，那这个第一这个定义这颗名根本清净戒，好，介绍啊，这个不是定这个秉义啊，对之邪也好要，我们介绍完了。接着我们各位请看到这个讲义之前的科判。最前面第一页科判，以一明共世间法要分为三大段。第一段对治邪业法要，我们知道这个是通过戒的力量来破邪业，破业果的这个恶业。接着呢，我们要介绍丙二对治苦法要，苦就是苦果，破业果的苦果。我们有这个色身，就会有这个苦果。因为什么呢？我们知道观身不净，这个色身当中什么来的呢？这个种子不净。当时我们这个色身就是因为父精母血的合合成为身，然后呢再加上我们内心的在投胎的时候那个内心的贪婪心，然后就入于父精母血投胎。所以这个色身当初一开始的时候种子那么就是不清净，那种子是不清净的，所以成长出来这个果报的是几样，也是不清净，也是种种的不净苦无常无。那么当然果报已经成就了，你没有办法说，你没有办法让它消失掉。那成就了果报那怎么办呢？只有尽量去透过修行的力量去把它转变，让这个心，让这个身呢、心安定下来。这个就是对治苦法要。苦果的色身已经有了，透过佛法的修行，把它这个躁动不安的情况降到最低，让我们能够安定的修行。这个就是对治苦法要的意思。这当中分了三段：第一，根欲放逸苦对治；第二，多事苦对治；第三，懈怠顺境苦对治。这个第一这颗等于是对治眼耳鼻舌身意六根，第二这颗对治这个饮食，因为有这个不净身啊，不清净的身就必须要饮食，你不能断，所以必须要怎么要必须要调。第三个呢，有色身就必须睡眠，有饮食就必须睡眠，所以也是要调。好，那我们先看这个第一段的这个根欲放逸苦对治。根欲放逸苦对治又分为两段，这个故意的根放逸苦对治，这个欲放逸苦对治。根就是五根，先讲粗的，眼耳鼻舌身这个五根啊，先收拾起来，最后再谈到这个内心的意业，它是这样的次第的升起。好，我们回到讲义正文。那我们先介绍这个。故意这颗根放逸苦对治的部分，根放逸苦对治当中呢，分为两大段。在讲义的这个第六页，根放逸苦对治分两大段，第一段是戒念对治，第二段是智护对治。这个打错了，护智护保护的护。智护对治，不
自是对治的。那我们先看这个戒念对治当中，从两方面来说，第一个从正面来说，有戒跟正念，有戒念的利益。我们看到这个问题，如等比丘，以能助戒，当自五根，勿令放逸，如离五欲。譬如牧牛之人，执杖持之，不令纵逸，犯人苗驾。看到这里，那这个地方佛陀告诉我们呢、啊，我们前面谈到戒，啊，通过戒已经能够调伏最初重的这个业的时候，就是开始往内摄，往内修啊，修更为细的法，什么呢？就是制住五根，眼耳鼻舌身这个五根，啊，不要让它放逸。好，那么简单讲就是啊，眼睛呢、啊、不要东张西望，到处乱看，那么耳朵呢不要到处乱听。就是要收拾，把它收拾起来。你看我们出家的戒律，走路的时候要看前面地上七尺的地方，为什么呢？一方面是护身，啊，就是保护。有时候眼睛不看地上啊，会把地上的小蚂蚁、小虫子踩死，都不知道。好，所以为了慈悲护身，所以眼睛要看地面，啊，不是头低低的嘛，头还是正，只是说眼睛往下看前面七尺的地方，一个护身慈悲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为了要摄取，不能啊东张西望，到处乱看。以前我们在佛寺在莲池住的时候，东张西望，到处乱看的，那肯定会被赶下山。这个看过太多经验了。有的人就是好奇心特别强啊，看莲池我们那个莲池那个摆设都特别庄严，佛像啊，这个大殿啊，特别庄严。有人在船到处乱看，到处乱看的话呢，就准备被赶下山了。那么不只是莲池这样，古来的这个真正有规矩的丛林啊，用这真的有规矩的修行的道场也都是一样，都是和纠察师在那边看着，哎，看看，比如过堂，或者在平常的出锅或者做什么那个大众共修的时候，纠察师在那边看，有没有眼睛到处乱瞟啊，乱看。这是个修行的根本。你说这个五根都摄不住了，后面讲到心力法门啊，那个都是天方夜谭。因为你自己都控制不住自己的身体了，好，所以眼睛不乱看，耳朵呢不要乱听。有的人习惯性啊，看到有人两三个聚在那边讲话的时候，就好奇，哎，凑过去听听看，哎，你会讲些什么有趣的事情呢？就有这种习气。或者呢，有的人喜欢到处打听消息，包打听呢、啊，听一大堆消息，喜欢这个习惯。啊，那鼻子，闻到这个香气，这些的，所以当自五根呢、啊，勿令放逸。在这个小止观里面有举个例子，公约公案了、啊。他说有个比丘，他在那个荷花池旁边走的时候。闻到荷花的香味特别的香，忍不住多吸两口。就是荷花池的池神啊出来了，喝着说：“你是个修行人，清净的修行人，怎么能来偷我的这个花香呢？”好像喝着它，那比丘有点不太服气，他说：“刚才来了一个在家人啊，他看到他进去荷花池里面到处乱摘荷花，摘了一大堆啊，把这个荷花上践踏的乱七八糟。”怎么就不看你出来讲话？我不过多吸一口而已，你就出来有意见。那荷花池神说啊，刚才那个人是个俗人啊，个罪恶之人，就像那黑纸一样，黑纸本来就是黑了，上面上喷满了这个墨汁还是黑的，我干嘛要讲他？讲了也没用啊。那你就像那白纸一样，清净的白纸一样，像一点点的小小的黑印就很明显啊，因为你是清净的修行人。再告诉你啊，好，是这个意思。好，所以一个真的清净的修行人，他就是，哦，古德讲如龟缩六，像乌龟啊，把他这个六，头尾四只脚收起来，收拾起来，用壳保护住。好，这个就是要制住五根，勿令放逸。好，那这五根呢，不要
不要放逸。放逸的话呢，就会入于五欲啊。这个地方五欲指的是色声香味触啊，这个的五尘的欲望。那底下举譬喻，就像牧牛的人啊，一个牧牛的这个牧牛童啊，他一定会执杖，拿着这个棍子来看住这个牛啊，不令这个牛啊到处乱跑，吃掉啊这个人家的苗稼。那这个譬喻它指的是什么呢？这个牧牛这个牛啊，就指的是五根，啊，眼耳鼻舌身这个五根。那这个牧牛人，那是这个就是我们修行人呢，啊，修行人管住五根，看住好这个五根，像这个就像牧牛人要看住这个牛一样，执杖是指这个杖，你看那个牧牛人会拿个鞭子，那个牛不听招呼就打他一下。他就听招呼了。他这个杖指的是什么呢？戒念，戒跟正念。这个正念什么意思呢？就像小止观讲的，你要做一件事情，你要戒定慧三个层次去思考，你这样做如法不如法。第一个呢，用戒去评论，去评断我这样做如法不如法。比如说。你眼睛要往外看，眼睛往外看，你就想我这个看呢是如法不如法。比如说我今天看那个俊男美女，哇，太庄严了，忍不住多看两眼，哎，这个就违背戒律了，违背这个修行的精神。那么这样子看违背戒，那就不应该看，就应当遮止，这叫戒的力量。那耳朵，你现在听这个声音，讲话的声音。或者什么其他的声音，为什么听呢？因为放好听的音乐，或者是别人讲话很有趣，我就凑过去听。这样用戒来评论，这是不对的。好，不对的，那么就要拉回来，这个是戒的力量。第二个呢，念，正念的力量。正念力量是什么呢？就是止观。止观就是说你观一切法，如梦幻泡影。眼睛看到一切影像如水中月，你看水上的月影，它实际上是幻境啊，不真实的。你看到外面境界形形色色，男女老幼美丑好坏，一切境界都作用提醒自己，这个像水中月一样，别当真。耳朵听到声音，那么就像鼓响，这个山谷的回响一样。鼻子闻到嗅觉，这个好的味道，不好的味道，观察就像阳焰一样，这个海市蜃楼一样，阳焰虚幻不实，等等的，这个就是念正念，安住在空性，这种无声的这种智慧当中。所以这个执杖甚至这个杖就是戒跟正念，就是说你面对境界的时候，五根面对五尘的时候。第一个，你要先判断，我这个缘这个五尘是应该不应该，这是戒。第二个呢，就算应该攀缘，就算可以攀缘，你去攀缘的时候，你要观察眼见色如水中月，耳闻声如鼓响，然后鼻嗅香就像阳焰一样。好，这样子，这个去观想。好，所以呢。这个就执杖是指这个杖，好，如果说你这样子的，用眼睛去看，耳朵去听，鼻子去闻，跟戒不相应，那你就呵着它，就像这个牛不听招呼，打它一下，就呵着。比如说我是个比丘，或者各项，我是一个学佛的佛教徒，是个修行人，我怎么做这种事？所以执杖是指不令众人犯染苗稼。那这个苗稼指的是什么呢？定慧。这种善法的功德，好，那就是第一段，这个有戒念的这个利益。在这个法句譬喻经里面，有个品叫放逸品。放逸品里面，他举个公案了，他就有个比丘，他平常都在山上打坐用功，但有一次偶然间呢，他在山里面走，看到地上掉落很多金银财宝，那这金银财宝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本来有500个商人到海里采宝，得到很多宝物之后，那回来经过这个山，
后来被那鬼神啊所遮障，迷路了，出不去了，出不去了。结果呢，全部死在这个山上。那五百商人的财宝就是散落在这个地面上。结果呢，你就看他这个财宝，他的动念想：我修行，出家修行修了那么久，也没有长得圣道。同时呢，修了那么久也没有福报，没什么供养，没什么福报。我不如呢，把这财宝这个聚集起来，然后到时候会还俗回家，过世俗快乐的生活。他就把这个财宝全部聚集起来，先埋在山洞里面，然后呢，接着下山，准备找他兄弟啊、朋友啊、亲朋好友一起把这财宝运下山。那佛陀这个大智慧的这个境界啊，他这个天眼瞄见这个比丘这个行为，然后他也看到这个比丘的善根，是得度的因缘成熟了，所以佛陀啊，就来到就现神通来到这个比丘的眼前，但是他不现佛像，佛陀就现神变，把自己化成一个比丘尼，剃光头的比丘尼的形象。那这个比丘尼呢，身的耳朵戴耳环，眼睛呢还画眉毛，还涂脂粉，化妆一大堆，来到比丘的眼前。就比丘跟比丘一面走过的时候，还跟这个比丘合掌问讯。那比丘看到他就说，就很不高兴，他说你是一个出家的比丘尼，怎么还这个涂脂粉啊，化妆这个成这个样子？那么这个佛陀所示现的比丘尼说，是啊，一个修行人本来在山上清净修行，怎么想还俗回家去了呢？怎么跟他讲，为了财宝而还俗回家去呢？不是也不应该吗？说完之后，那么佛陀就现了这个清净金色身啊，他的这个真身。比丘知道啊，原来是佛陀啊，很惭愧啊，恭敬跟佛陀顶礼。那佛陀就跟他讲世间苦空无常啊等等的这个法。后来这个比丘就回去啊，专心的修行思维观察，就证阿罗汉。好，所以就是说，我们一个人有他的本位啊，你既然要完成了意念，我们的本位，我们的本位，我们是个比丘啊，各位是个佛教徒，是个修行人。我相信各位会来到斋戒会听课，相信各位都已经认定自己是个修行人。我们是修行人，当然修行人也会有烦恼，也会有造恶业的时候，但是不管造多少恶业，永远记得我们是修行人，要拉回到这个最原始的这个状态当中。那么所以这个地方就是说，要摄住五根，提醒自己要不是修行人，要摄住五根，不要让这个牛啊犯了鸟架。这是第一段，有戒念是第一。那第二段，这个无戒念之师，若纵五根，分为五欲，将来判不可治也。例如恶马不以配置，将那千人坠于坑坎。那你要是放纵这个五根啊，因人别生五根的话，有种种的过失。这个地方讲到第一个过失，五欲将来判不可治也。像大海一样渐成深广，这个讲到今生的过患。这段文讲到，我们要放纵五根，有三个过患。这第一个，你的习气啊，烦恼习气会越来越多，会越来越严重。就是说，当你这个随顺你的习气的话，表面上看起来好像你随顺了，暂时没事，但是实际上啊，它是不断的熏习啊，现行熏种子。种子是现行，现行要熏种子，不断的熏，越熏越熏，习气啊越来越难改，崖畔就像大海一样，没有边崖，终究啊很难以控制，因为你习惯性的就是不控制它，到最后这样的烦恼就会越来越重。世俗人会说：“哎呀，你们这个出家人多不自然啊，男女还分开住，你看。”我跟我那些男女朋友就像哥们姐们一样，我们也没有怎么样啊。但事实上各位看啊，说是这么说，但事实上现在社会是越来越乱，说什么什么哥们啊姐们啊什么，那事实上都是自己在骗自己。那就像以前我们在当兵的时候，
平常的时候不知道，当兵的时候就知道，因为平常的时候就像一个人平常就在染缸当中啊，所以他也不觉得黑，但是呢你离开这个染缸就会感觉到之前的黑。什么叫当兵的时候就知道？我们以前是当兵的、啊、我是那个国民兵，短期的当兵。好，当兵的时候啊，军队就像就跟四月一样，甚至比四月还厉害，见不到女众。啊，你看我们在四月，我们休息的呢，我们会修不进官啊，拜忏啊，调伏自己的心。当兵的人他又不修不进官，他又不修什么苦空无常我，他怎么调伏自己？没办法呀、啊。所以在当兵的时候，这个长官呢、啊、都是不要让阿兵哥闲下来，想办法给他找事情做。今天呢，把东边的仓库东西搬到西边，明天把西边的仓库搬到东边，啊，没事就拔拔草，拔完草之后呢，再去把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武器啊，把擦得很干净，擦得发亮，啊，身体上每个东西，反正就是找他的身上来忙，不能让他静下来，因为他们不是修行人啊，静下来的时候，那些那个烦恼欲望没办法调伏。然后呢，有时候那个当兵的那个阿兵哥啊，那个新兵啊，我看到那女众过去啊，哇，大家吹口哨啊，欢呼啊，很兴奋啊。事实上那个女众，要是平常在大街上走，不会有人理她，长得相当的一般。但是你这个当那阿兵哥啊，太久没看到女众，哇，看到很激动，很高兴。这个时候就知道，原来平常说没有事情，不是真的没有事。是因为已经泡在这个染缸里面了，看不出来了。当你在离开这个染缸，就知道哦，很厉害，熏习啊，那力量很大。所以这个放纵五根的话，第一个今生的过患就是说，你以后要修行的话就难。所以为什么说这个修行要趁早？越这个起步越晚，越困难。因为你已经在社会上沾染了很多很多东西，那要这个时候要回头啊，除非你这个人很有决心，很有意志力。那么像弘一大师一样，很有决心，很有意志力，那才有办法转。不然的话，要转都是很困难的事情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什么时候起步我就不说了，我就不管了。总之呢，现在起步了，要赶快转回来。这是第一个过关，就像大海渐层深广，你现在的烦恼习气会不断的累积越来越重。第二个的过关呢，一如恶马不以配之，将当千人追于坑坎。好，那么这是第二个过关，就是说未来的过关，它会牵引你到三个道里头去。好，因为这个熏习力量太强了，熏习力量太强的时候呢，你在临终啊，在那么中阴身，那抉择要到哪一道的时候，那一定跟你息息相应。本来还有故事，我不讲了，这个讲太多故事，这个课讲不完了。反正就是说，熏习的习气很厉害，你到临终的话，一定随顺你的习气，那么该去哪里，那么就去哪里。那大部分的人，为什么大多数的人死的时候多了三恶道？那就是因为大多数的人随顺习气，所以呢，等到他投胎的那一刹那，一定随着习气到三个道。这个叫做以恶马，好，这个野马啊，你如果不以这个马龙头这个马配来控制它的话，那么会把一个摔到坑里头去。那么这坑坎就指的是三个道。好，那这个是第二个过患。那再讲这个第三个过患呢，如被劫贼苦止一世，五更贼祸殃及累世，危害深重，不可不慎。就讲了未来生生世世的过患。他举个类比，你今天遇到强盗小偷，那么你就算你财宝被他你的财产被他全部偷走骗走，你顶多就今生很苦恼而已。但是五更的这个贼，他的这个祸患呢、啊，他殃及累世，他影响是到生生世世的，危害深重。为什么说殃及累世呢？因为你如果说今生放纵无欲，然后临终的时候自然而然
还或者终身投胎的时候，自然而然随顺五蕴，堕落三恶道。那么堕落三恶道之后，在三恶道里面就很难出来了。就像经典里面记载啊，舍利弗尊者用神通观察一只鸽子，前面八万大劫以前是鸽子，后面八万大劫之后还是鸽子。阿罗汉神通最多就是前后八万大劫啊，再远他看不到了。这个鸽子前后八万大劫都是在做鸽子。各位有机会查佛学词典了、啊，什么叫劫？什么叫大劫？那是个天文数字的时间呢、啊，都做鸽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到，比如说到畜生道就是鱼翅，你要跟那个跟畜生道讲法，那简直是对牛弹琴了、啊，没办法。那就鱼翅，而且坐越久鱼翅越重啊，鱼翅越重，那么越难出来，恶性循环。所以难怪前后八万大劫都做鸽子出不来。那鸽子。在三个道里面还算最轻的、啊、还有恶鬼道，还有畜生道、啊、还有那个地狱道、啊哦就是、个所以这个影响是堕到三个道之后就很难出来了，这就殃及累世，危害深重，所以不可不慎。好，所以就像我跟、之前 跟各位讲的，上堂课跟各位讲的，各位有时候在家人会有一种错觉，觉得好像修行这件事情是出家人的义务，跟在家人没关。但是你看，五根贼祸殃及累世，危害深重，这个在家人、出家人都是一样的。你只要今生不修行，下辈子肯定是三恶道。到三恶道之后，你再出不来了，很难了，很难出来了。好，这是第三个祸患，未来生生世世的好的祸患。所以不可不慎重。好，这是第一段戒念对峙，以戒跟正念来对，正念来对峙。第二段呢是智故对峙，是故智者智而不遂，此之如贼不令众议，假令众志皆以不久皆行磨灭。这个前面是用偏向戒，好，和这个正念，这个地方是用智慧，好，般若波罗蜜的这个智慧来对峙。那么对峙的话呢，有两个情况，第一个是重，烦恼很重。刚开始烦恼很重的情况就是，我们叫智而不遂。你收摄整个心，它会跑掉，很正常。跑掉之后呢，还是把它拉回来，拉回来之后呢，它又跑掉，再拉回来，不断的做这个功夫，那么就是慢慢的心就安定下来了。好，当然这个所谓智并不是强压。而是靠智慧，就像我们刚刚讲的，观音心法门梦幻泡影，眼前这个人美好境界也好，丑陋境界也好，都观他像梦幻泡影一样，不要执着在这个上面，去转，用空观来转你的念，就叫智而不遂，持之如贼。好，这个持就是防护啊，这个持是五根，防护你的五根就像在防贼一样。不要让那个贼啊到处乱窜。好，问他为什么说这个五根像贼呢？因为你要不防护五根的话，他会夺去你的这个法身慧命的啊，法身的慧命的功德啊，会夺去，就像贼一样。这是第一个，对于这个烦恼比较重的时候，这个攀缘心比较重的时候，就是智而不遂，持之如贼，不断的把它拉回来。第二段。对这个攀缘心比较轻的时候呢，假令众志皆以不久渐行磨灭。好，就是说当你慢慢攀缘心越来越淡的时候，以后功夫那个相应的时候，要把它拉回来就容易了。所以呢，未来你假使有一点点攀缘升起的时候，你马上就能够警觉，然后呢不久渐行磨灭，就是说你马上警觉，然后所谓不久就是很快的，你就能把那个心拉回来，然后呢使这个攀缘心磨灭停止下来。这是对峙很强的时候，对峙心强的时候，自然而然就有这个力量。万事起头难啊，但是一定要开始，早晚都是要开始。那么所以慢慢练习，比如说各位现在这个在这会当中的一些练习，走路的时候呢不要东张西望，眼睛看前面七尺的地方，然后呢有人那么巨龙讲话跟我没关，我们就好好用我们的功。然后进了斋堂，鼻子也不要去嗅那个
气味好不好呢？那么舌头吃的时候呢，十存五贯，不要胡思乱想，不要去贪嗔痴，乃至身，不乱动。好，那这是物意的根放一股对峙。那么能够这个对峙这个五根往内摄，有这个基础，有这个基础了之后，你才有能力修下面这个欲放一股对峙，这个欲心，这个放一，把它收摄起来。因为这个心为这个业主嘛，你五根的放一主还是主要。还是从这个攀缘心而来的，五根只是个工具而已。所以呢，当你从初的五根受摄之后，最后根本的还是要对治这念想攀缘的心，这也是欲心。好，这个意志的欲心不一定是男女的欲望啊，就是这种想要攀缘的啊这种心，好要对治。好，我们看这个这当中呢，不会分为这个两大段，第一个是三藏，第二个是三三昧。好，这两大段，三藏是我们众生的烦恼习气的相状，三三昧是对治的方法。那我们先看到这个三藏，十五根者心为习主，是故汝等当好自心，心之可畏甚于毒蛇、恶兽、怨贼、大魔、怨意、未足欲也。好，这五根当中，心是主，心为业主，所以呢，接着就要更细的来制住我们的这个心。好，那么治心当中，我们要治心，当然你要先知道你的心出了什么问题。好，不会像有的没有信佛的，这没有信佛的老师，他们会说：“哎呀，你们这个信佛的老师说业障业障，我很好啊。”那么我也没有做坏事啊，我也常常帮助人家，我心很好啊，我哪有什么业障，哪有什么烦恼？好，那是很心很粗重，他看不出来。所以我们看观察心，这个心有这个三个问题。第一个呢，心性差别障，这个差别指的就是说贪嗔痴的有差别的不同。我们在这个经文当中把贪嗔痴的差别相状做个描述。所以它心性差别，贪嗔痴差别的障碍。那心之可畏甚于毒蛇、恶兽、怨贼、大魔、怨意，这代表四种烦恼。毒蛇是贪烦恼，恶兽是嗔烦恼，怨贼是痴烦恼，大魔、怨意是等恨烦恼。好，我们先这样标列一下，我再解释。这个为什么毒蛇是贪烦恼呢？各位看那个蛇啊，尤其看那个蟒蛇在吃东西的时候，像它是把那个东西慢慢的吸进来，它整口吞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蛇，它吞一只老鼠，它慢慢把这个老鼠吸进来，吸到口里头去。那代表什么呢？我们这个贪烦恼的相，不断的在吸食我们的善根，在不知不觉当中吸食的善根。什么叫不知不觉？就像你在那个。外面起了大雾，那起大雾的这个路上，你走，慢慢这个身体就慢慢湿掉，这个叫不断的侵蚀。我们说这个，我们对财色名食睡啊，或者是五尘的这个境界，这个贪心我们一般觉得没什么，我也没有杀人放火，我也没骗人家，拐骗人家，我都没有，我只不过是贪爱一点什么境界。那但是这个所谓没怎么样，只是贪爱一点境界的当中，事实上它是不断的吸，在破坏你的善根，在潜移默化当中渐渐的破坏你的善根。各位可以去想一想哦，我们每个人都有我们贪爱的境界，平常你觉得说我好像对这个无所谓啊，我可有可无啊，我并不是真的特别贪爱，但是你只要去想，假设有一天你这个贪爱的境界你永远接触不到了，你什么感觉？我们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有人会觉得说，我对家人啊，我也不会觉得特别贪爱啊，我有时候出门很久啊，我跟他们联络我也觉得不怎么样。但是你没有仔细去想，哪一天你心静下来，念念佛，拜拜佛，念念佛，你心静下来的时候，你去感受一下，感受什么呢？假设从明天开始，
你跟你的家人再也不能见面，好比就死掉了，或者是怎么样的障碍，再也不能见面，这一辈子再也不能见面了，你看看什么感觉？或者你所爱的境界，人事物所爱的境界，你去体会一下，你跟他再也不能够相遇的时候什么感觉？你不要告诉我没感觉，你说没感觉那是你没有静下心好好去体会，你真的静下心体会，你就知道那种感觉是很不安的，很可怕的感觉。那我们临终的时候就是这样子。为什么说临终的时候很痛苦？因为临终的时候除了色身痛苦之外，再就是与可爱的眷属、可爱的财富乃至可爱的色身，你就说外面都不贪着，你有贪着的这个色身，你对这个境，对这些境界的这个贪着啊，它平常就是潜移默化当中不知不觉，你都不知道。但临终的时候你知道，你这时候真正的觉悟了，你要跟他们彻底的分离。那个时候大多数的人如果心没有这么训练的心，都是很贪着，都是不安，所以大多数的人在那个时候都是堕落三恶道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这个贪烦恼它就是一点一点的，像毒蛇，就像蛇，但是吃东西一点一点的来吞噬我们的善根，我们不知道。你按照我的方法去体会体会一下，你就知道世上是很厉害的。你觉得好像没什么，那只是因为你现在还有你，而且我们现在还没有无常想。当你真正的失去了，那感觉就很强烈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世俗人觉得男女中在一起没什么，我们在一起，我在一起玩啊，也没怎么样，干嘛分得那么清楚？那你他如果到军队去，他知道，不要说军队啊，你让他来山上，比如说到个纯男中道场，看不到个女众，然后他让他体会体会一下。有时候出家人刚出家的时候啊，身体不好，有时候跟这个有关系，因为刚开始的时候这欲心还会有，但是他有用是用道心来降服住，那毕竟道心还不是道力，道心只是一种意乐，但是还不是道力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会问题，增旺交功啊，那么就有时候就会比较燥，就会有这种问题。那么出家久了，这方面调伏了，那么就好。这个毒蛇皮的贪烦恼，恶蛇呢皮嗔烦恼。你看那个狮子啊、虎狼啊，它吃东西的时候一口咬下去撕裂，咬得七零八落。那么就像这个嗔烦恼，这个嗔心升起啊，火烧功德林啊，把这个原本栽培的善根啊给破坏掉，这个嗔烦恼。愿者皮这个痴烦恼，它会夺我们的功德发财。好，那么这个叫这个就所以这个就是痴烦恼。那么大摩愿意这比喻等分，所谓等分就是说贪嗔痴。有人他不是特别的贪，特别嗔，特别的痴，而是他这些烦恼差不多，都有叫等分。那么等分烦恼就是像大摩遍满，遍烧一切，遍烧一切，面对一切境界都是。反正是都会有一点，那就等分烦恼。所以呢，毒蛇恶兽怨念大魔鱼也难以譬喻我们内心的这种四种烦恼。所以这个第一段心性差别上，就是标出我们内心的烦恼相状，让我们先认识。你要认识烦恼，才谈得上修行嘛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说修行就只是每天做定课，但是烦恼怎么回事不知道，也没人告诉你，然后也谈不上对治，这样修行还只是隔靴搔痒而已，还谈不上我真正的修行。好，我们今天的上午的课程就先讲到这个地方。向下文长，不再来日，回向，日回向，日回向。